是在地新闻，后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第55届电视金钟奖来公布着入围的名单。花絮有够厉害哦！这个电视剧《俗女养生记》入围8项，再加上这个花絮的台语节目《上拍台湾歌》甲台湾好味，拢来入围1项。所以这届的电视的金钟奖，花絮总共是入围10项。9月26要来举办颁奖的典礼。 《俗女养成记》《俗女养生记》真厉害，第55届金钟奖，拢总是入围8项大奖。演女主角嘉玲细汉的时阵，还有大汉的时阵呢，吴以涵、谢盈萱拢入围女主角奖。演嘉玲妈妈和阿嬷的于子玉、杨丽英都入围女配角奖。就很开心啊，然后也很惊喜，因为本来想说不会入围。我无头路的时阵，你念即摆有一个更较好的头路，你嘛是念。 这出戏当中，女主角、女配角拢入围2个人，所以到时阵就是家己人拍家己人的场面。并心讲，演员角色拢太厉害了。我觉得这2年其实我们一直在打破一个迷思，只要你好，你在这里头都会被看到。俗女包括演员奖，还佫入围迷你剧集导演奖、编剧奖、剪辑奖。这嘛是严嘉文对演员变导演了后第一个作品，成绩就遐尼好。第2季嘛要来啊！我们都还蛮淡定的，我觉得还是会维持第1季的幽默、新颖的风格。免讲伤多，心酸像雨水已经落地。 另外，花絮的台语节目《上拍台湾歌》入围非喜剧类的节目导播，台湾好味最好食台湾味入围生活风格节目奖。今年的金钟入围名单足赞的，喜剧类男主角张孝全、许光汉、庄凯勋对着姚纯耀、蔡昌宪，女主角有天心、柯佳燕、莫允文、杨锦华、林文怡，拢是台剧内底最一人欣赏的演员。9月26颁奖，互人足期待。